当当，终于到手了！这个大疆的 Pocket 2，可能大家已经看了很多的其他 UP 主的视频了。那没有办法，就是咖位比较小，我今天才终于拿到。它在11月1号，应该是10月31号的发的货啊。然后今天终于收到了，哇，这个心里那个兴奋呢。那我们就话不多说，今天先赶紧开箱，然后给大家做一期测评。大家赶紧了解一下，就是以我的视角来看一下这个设备。好的，它里边的基本内容是这个样子。那从9月初传出这个大疆 Pocket 2要出第二代的时候就很兴奋，一直到10月然后它确定这个消息，然后今天我真的是已经很快的速度拿到这台机器了，还是会比别人晚一点啊，就是非常的兴奋拿到这个第二代。因为第一代机器给我的感觉真的是非常好，就是不管是从暗光防抖各方面都满足了就是日常 vlog 的一个需求。那 Pocket 2相比 Pocket 第一代的话呢，其实基本上在外形上面看起来是差不多的，大小的话会比第一代的 Pocket 稍微大这么一点点，但是基本上包括它的这个镜头尺寸大小都是一样的，只是它的 sensor 会比较大。那这个有一个好处，就是你第一代买的很多产品，比如说你买的 ND 滤镜之类的这些产品都还可以用在第二代上面，这个就非常良心了。如果你购买的是全能套装啊，它里面会附带了一个这个叫做全能手柄的这样一个套件，那你只需要把它连接在你的这个 Pocket 2下面的话，它有几个功能。第一个功能的话，它是蓝牙和 WiFi 的这个功能。比如说第一代你的 Pocket 要用的话，你会需要去购买一个转接头放在下面，然后它的 WiFi 和那个蓝牙模块才会起作用，才可以在手机上，比如说没有这个Type-C 的这个接口连接手机的时候，你一样可以通过无线的去看到你的这个屏幕传输的一个画面效果。那第二代的话，它配了这样一个手柄的话，它已经整合了这些功能在里面。除此之外的话，还有一个非常大的功能，就是这是世界上第一台这种小型拍摄设备里面内置了无线麦克风的这样一个设备。那你只需要把这个麦克风夹在你的领口啊，它还做了一个这个防风罩，然后同样你要连接上你的这个全能手柄的话，那你比如说你的这个镜头比较远，你固定机位的话，那你可以在比较远的地方做一个拍摄，同样还是可以得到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收音效果。那相信使用过第一代这个 Pocket 的朋友应该和我感觉就是一样，比如说脸比较大一点的朋友，那你在自己拍摄这个 vlog 的时候，你会发现脸非常的大，那就是因为它的镜头不够广。那这一代的 Pocket 2的话，它配上了这样一个增广镜啊，那比如说在本身它的这个镜头已经有增大的这个情况，变成广角的情况下，你还可以加上这样一个继续变广角的这样一个额外的镜头的话，你会得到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效果，更宽屏的这样一个效果，那看起来脸就不会这么大。那同样第一代的痛点之一，就是第一代 Pocket 的话，你也可以看到它的下面是一个有弧度的这样一个摆饰，那你这样放在桌上的话它不平，所以你需要额外购买一些配件，让它比如说三脚架之类，让它就是可以保持水平在这个平面上面不会倒啊，那就会很危险。那这一代的话，同样全能套装里面它也给您配到了这样一个小的三脚架，这是我看过最袖珍的三脚架没有之一了啊。那你这样的话，因为可以连接，它里面还配了这样一个底座啊，那可以接这个螺口，那接上去之后的话，你的 Pocket 放在上面就不会有这个倒的这种情况了，这个也是非常好的一个设计。那还有第一代的话，比如说你要去控制你的这个镜头上下左右这样的个摇摆的话，你需要去买到额外购买这样一个我们叫 joystick， 就是这个遥控。那这一代的话，你买全套装里面它已经给你附上了这样一个小小的这样一个遥控啊，那你直接放在上面做就可以了，就不需要额外购买。那经验之谈，作为过来人，用了大疆这么多产品之后，我建议大家还是去买全能套装，这样的话会节约很多钱，因为这些所有东西你分开购买的话，
哎，懂的。另外最大的一个提升就必须要跟大家说一下，那第一代的这个 Pocket 的话，它的这个感光元件大小是 2.3 英寸，那这一次的这个 Pocket 2的话呢，它的感光元件来到了 1.7 英寸，这样的话就是它加大了这个感光元件的大小的话，会带来几个好处，也就是说你在拍摄低光源环境下去做拍摄的话，你会得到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效果，就不会像第一代有这么多噪点，而且就是大家愿意拿去和这个 GoPro 做比较啊，那因为 GoPro 是电子防抖，那在暗光的环境下，这个防抖是没办法用的，因为它要做剪裁，它没有办法去做到这个平衡的。那物理防抖的好处就是它不会做剪裁，而且在暗光环境下依然可以保持水平，这样的话你拍出来的这个夜拍效果就会甩掉这个 GoPro 好几条街了。那这一次的话它又把这个感光元件做大，那相信这一次的夜拍也会给大家带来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效果。这一次的这个拍照画素来到了史无前例的6400万，第一代这个 Pocket 的话我们是1200万。6400万是什么概念？就是这个照片你拍出来之后，你去做裁切，就是尽可能裁切，你还可以得到一个有用画面，但是1200万的话你做裁切之后画面会糊掉，这就是6400万带来的一个好处。那我们要着重讲一下这一次它这个镜头的这个增广啊。那因为第一代 Pocket 的话它的这个镜头的角度只有80度，那就是为什么大家在自拍的时候会看起来脸大，就是这个问题。那这一次的话 Pocket 二代的话，它把这个自拍就是这个摄像头的这个角度增加到了93度，那你就可以得到一个非常广的效果，看起来头不会这么大，脸不会这么大啊。然后如果你再加上它的这个增广镜把它卡扣在上面之后的话，那你会得到一个更加广的效果。那这样的话比如说你拍出来的这个 vlog 的画面的话，就可以带到一些很多的背后的景物，而不会只有你那一张大脸。那第二代 Pocket 的话，它的这个对焦模式叫做 Hybrid Autofocus 2.0， 相比第一代的话它的这个对焦速度会快很多。那大家如果有使用过第一代 Pocket 的话，大家会有一个感觉，就是比如说你在拍一个近的这个物体的时候，突然你要换到远的物体，这个对焦速度是真的是很慢，就是之后它通过固件升级之后也还是达不到一个让人比较满意的效果。那第二代 Pocket 的话，因为用了他们这个升级版的 Hybrid Autofocus 2.0 的话，那它的这个对焦效果是明显要比第一代要快很多的。那相比第一代 Pocket 的话，第二代 Pocket 的话在这个收音上也做了一个非常大的提升，前后左右一共有4个麦克风，它可以做到一个环绕立体声的这样一个收音效果。但是如果比如说你在拍摄物体的时候，你只想一面的收音，你同样可以只开启往前的那一面，或者自拍往后的这一面的收音都是可以做到的。那我们现在做一个声音测试哈。那现在大家听到的这个声音来源的话呢，是从这个 DJI Pocket 2里面出来的，那声音效果是这个样子。那我就是都是在没有外接麦克风的情况下，那现在的话大家听到的这个声音效果是从第一代的 Osmo Pocket 1上出来的一个声音效果，也是同样没有外接麦克风的这样一个效果，大家感觉怎么样？另外我们要提到的就是这块无线麦克风了。那大疆为这么小的一个便携性拍摄设备做了一个无线麦克风，这个是一个非常良心的一个做法。那具体效果怎么样的话，我们也给大家做了一个测试，那大家可以具体看一下。好的，那大家看到我现在用的是这个无线麦哈，那它的收音效果的话应该还是不错的。那我们来测试一下到多远的距离它可以继续这个收音。那我这边再往后走，大家应该都还是可以听到，继续往后效果应该都还是可以的，但是我不知道要多远它可能信号会丢失哈。那我继续往后退，大家应该还是可以听到现在的效果怎么样。那比如说你平时 vlog 的话，大概这个距离我觉得也差不多够远了，所以的话大家不用担心这个 vlog 如果你太远的话会有丢失掉这个无线信号的这个可能。同样就是 Pocket 2的话，它加入了这个变焦的功能，第一代的这个 Pocket 1是没有这个变焦功能的。那你可以通过这个迷你摇杆做一个变焦的这样一个处理，那这个的话就会解决了很多麻烦的问题。那同样令我很意外的是，它比如说像这个三星旗舰手机一样，你在拍摄画面在 zooming 的过程中，它的收音效果会跟着放大，这个的话会 给人更好的一个临场感。如果大家在这个 Full HD 1080p 的这个模式下拍摄的话，慢镜头最大我们从之前的4倍慢镜头变成了8倍的慢镜头，虽然我不会用这样画质的
镜头去作为我日常 vlog 的素材来使用，因为确实画质不太好，作为八倍这个慢镜头的话。但是比如说你用来发抖音或者是发朋友圈，那是绰绰有余了。比如说 ND 滤镜或者是这个自拍杆，或者是比如说你要转接这个 GoPro 的转接头，就是 GoPro Mount， 就是这个转接架的这个转接头，都可以在第二代上继续使用，这个就非常良心。那也很多朋友就会有这样的问题，是不是需要重新购买一堆配件，这个问题就迎刃而解，这个要为大疆点赞了。那我们总结一下，就是 Pocket 2不管在便携性上或者是在这个画质的提升上，它相比第一代的话都做出了非常大的一个提升。建议大家入手吗？建议。也就是说，如果你使用了第一代的话，你会感觉到很多痛点，镜头广角的这个问题，或者是比如说在使用上便携性不方便的问题，包括它给的这个收纳盒的问题。因为第二代收纳盒它里边你可以比如说增广进这些，你都可以放在同一个这个收纳盒里面全部带走。第一代的话你就叮叮当当的有很多小东西要带。那另外的话，对于夜拍或者是稳定性或者是变焦或者是 autofocus 的上的一个提升的话，都非常值得你去入手的这样一款设备。一款设备的好坏，那除了在硬件方面的提升，在整体质量上的一个把关之外，那也需要就是做到的就是去倾听消费者的一个意愿。那我喜欢大疆的原因就是他都有在听，就是大家购买产品之后的一些建议或者是意见，比如说这一代第一代有哪些不足希望改进的地方，他们都有在继续做出努力。而在这个基础上，你可以继续用第一代的配件，这个也是很为消费者考虑的另一个原因之一，那也是我继续推荐大家使用大疆产品的一个原因之一。那同样你也可以看到，就是大疆的售后在各大平台，不管在脸书或者是任何的社交平台上，他们都有在 follow。 比如说你有 complain， 你有觉得大疆产品有什么问题，或者你遇到什么问题，他们都不管你 app 他们都会去给你做出解答。这个是很多大疆的客服在后面做出一个努力，那我觉得起码是希望大家能够知道有这样一个东西在后面，就是默默的支撑大家在使用这样的一个产品。那这就是我一直选择大疆的一个原因。好的，那这期节目就是这样。那在今后的节目中，我会做出这款产品的更多的测评，以及比如说和第一代产品的一个比较。比如说大家想看的话，我也会和这个 GoPro 9去做一个比较，虽然没有什么可比性，那我也会去做这样的一个视频，满足大家的一个好奇心。好的，那我们就下期见，拜拜。